来不难移。抛开世事断愁缘。有很多粉丝私信想让我仿黄蓉，尝试了三次还是翻车了，想想辛苦了一晚上，还是发出来给大家看看吧。轻点朋友，靖哥哥，经典无法超越的经典，翁美玲之后再无黄蓉，我们的童年也回不去了，但只有笛子才能表现出当时江湖厮杀的气场，请大家戴上耳机，和佳佳一起去寻找我们心中曾经的那个黄蓉。